漏雨了，漏雨了，屋子里面都进水了，水太大了。做冰激凌啦！小易你把这些都倒出来干啥呀？我想做个冰激凌。你能做成功吗？当然能了呀。我看看。好，你怎么做的呀？把这个，用不用我帮忙呀？不用不用，再把这个巧克力味的弄上，然后再把这个给哇塞！好，来，我看看。好，这就能做成功吗？对呀，这是什么口味呀？有蓝莓味，还有巧克力味儿，可多味儿啦！加油，加油！哎呦，哇哇哇！哎呀呀呀！洒了！冰激凌！哎呀！哎，好嘞！看看啊，看看小易做的成不成功。我来给你整个造型，它就好看了。看小易的冰淇淋，你们说他做的冰激凌好不好吃呀？给弟弟吹一个气球，吹，用力。妈，吹不起来呀，弟弟啊！来，给妈妈。妈，给哥哥吹一个气球，看哥哥能不能吹起来。哇，好厉害呀，小易！哇，来，给妈妈。再给爸爸吹一个气球，看爸爸能不能吹起来。哇，爸爸更厉害！大西瓜，哎呦，我牙疼，不能吃，我糖装起来，装起来不能吃了，吃了坏牙齿。你把我的水彩笔弄坏了，以后就不能画了。哼，不用都不用。怎么了，妞妞？宝宝破坏我的水彩笔，笔尖都戳坏了。来，妈妈给你把它修好。妞妞，你看，这样就修好啦。哇，妈妈，你真棒！宝宝还太小了，还不会画画，我们一起去教他画画吧。好。你是落在我世界里的一束光，这画的是什么呀？好眼熟啊！你们知道吗？妈妈，我肚子饿了，我想吃饭。想吃饭呀？等会儿啊，烫完我就带你去吃饭，好不好？好。带小易来吃饭啦！来，小易你选吧，妈帮你选吧。来个鱼丸好不好？好。鱼丸来一个。再给小易吃一个它鸡腿啊，鸡腿不好吃，来个香肠吧。好，来你拿着，妈给你拿。香肠要哪个呀？这个，好不好？好嘞，来一个香肠。这个要鸡排呀，这鸡排不好吃。这都是科技，哎呀妈呀，差点掉了。这个这牛肉不要，这个不好吃。来这看看，小易的饭做好了，给小易送过去。哎，在这儿呢，快吃吧，来看，这是我的饭，这是小易的，快尝一尝。好吃呀，好吃你就多吃点吧。好，这次不饿了吧？看小易的头发，这是刚烫的，好不好看？好看。小易真听话，每天。哎呀！
这是什么东西在我床底下呀？妈妈，我床底下有怪物，怪物有好多只脚。宝贝别怕，妈妈这就带你去看一下，到底是什么怪物。原来是一只蜘蛛啊，它确实有很多只脚。小一，干啥去啊？我要去看美人鱼。去看美人鱼表演呀？哇，快看前面，好多鱼呀，好漂亮呀，是不是小一？是啊。哇，哪有美人鱼呀？不知道。哎，美人鱼。我们等会儿看看吧。好。开始表演啦，小一。小朋友们真棒，大家可以出去玩一会儿了。耶，出去玩喽！你在教室爱情如烈火，你在笑疯狂的人是我，爱如老师，音乐怎么停了呀？小朋友们刚吃饱饭，不要跳舞，不然会肚子疼哦。哇，妈妈，我给你看好东西。什么好东西啊，小一？你猜？我不知道呀。你看，当当当当，看看。星星糖像是。哎，哪来的星星糖呀？我说这里，我这找的。来，过来！妈妈告诉你，捡的东西不能要，听到没？听到了。快扔垃圾桶吧，不能要了。走。好。出来，我们玩会儿别的，好不好？玩会儿小动物。喂小动物呀？啊。你有菜吗？有呀。走。好。嘿。哪里有小动物呀？看看，哇，好多呀！快进去，好，找点菜。没有菜了，我去给你拿去，好不好？来，菜来了，呀，给你来。好，你要喂什么呀？我要喂小仓鼠。好，去喂吧。有点菜。哇，好可爱的小仓鼠呀！你在这儿玩吧，注意安全哟。知道啦。小易呀，你买了这么多好吃的呀？对呀。哇，我看看，巧克力球。巧克力，还有蘑菇粒，这是什么呀？小鱼，威化饼，哇，这么多，你能吃得完吗你啊？人家一天一天的吃。哎呀，我的天呀，真是一个猪呀！哇，还想买一个薯片。哪有薯片呀？这里呀。我看看，啊，真的是薯片呀！小易很听话的份上，我就奖励他一包。我还想吃这个。哎呀，行了，这咋没完没了呢？这小孩儿。我还想吃这个。走吧，去结账吧。好吧。开不开心呀？开心。走喽。妈，我回来了，快开门！小姨妈妈，怎么了？不好了，后边来了个皮卡丘。哪有皮卡丘呀？后面。我看看，哇，我的天哪，真的有一个皮卡丘耶！好可爱呀！你看，弟弟都想跟他玩了，把弟弟放下来。皮卡丘，你想要烟花吗？想要呀！来，给皮卡丘拿着。哎呀，这皮卡丘真可爱呀！弟弟，你喜不喜欢呀？啊，喜欢呀！抱抱皮卡丘。哇，真可爱！你们玩吧。